相信各位八九十后的朋友对这只歌都耳熟能详了。四驱兄弟最近改编了做手机游戏，身为四驱车迷的我已经 download 了。Game 入面收录了四驱兄弟历代人气车款，你讲得出的车都有啊，密林号啊、超音号啊，这些梗是不少的了。讲到四驱车，梗是要有四条胎的嘛，硬胎、薄胎、软胎、超硬胎、海绵胎任君选择。喂，架车冇摩打点行啊？黄摩、红摩、绿摩、白摩、黑摩、色摩、老摩，乜都有得你波。但是呢，你问我只 game 好唔好玩啊？学亲神讲句，百货应百客啦。